水豚的脾气为啥这么好？堪称动物交际花的水豚从不与别人红脸。作为社群动物，它们甚至愿意在夏日与其他家庭分享自己不多的领地，一起泡澡裹泥抵御烈日。宽厚软和的背让这位老司机拥有不少忠实粉丝，不管是天上飞的、地上走的、水里游的，都愿意在它背上歇歇脚。水豚也乐此不疲，享受着免费的踩背服务。除了个别只想着填饱肚子的家伙，几乎都能成为水豚交际圈的一员。甚至在性命攸关的时刻，水豚也不会抱起反击，给敌人最后一点温柔。由于自己体型庞大，在美洲天敌较少，群居竞争压力也几乎没有，其他动物也对它比较温和。老好人的脾气就这样慢慢养成了呀。